求和不成战胜更难港媒。中共白皮书自相矛盾，面对川普政府狂风骤雨式的贸易战，北京显得慌乱，茫然不知所措。日前，中共官方推出关于贸易战的白皮书，一面祈求谈判，一面又声称不惜一战，自相矛盾。港媒评论认为，贸易战打到今天，北京现在是求和不成战胜更难。广告，美国政府9月24日开始对2000亿美元中国商品加征 10% 关税，同日中共也对美国600亿美元商品加征关税，并发布关于中美经贸摩擦的事实与中方立场。白皮书，中共在白皮书中狡辩贸易战是美国的经济霸权主义和欺凌行为，中共没强制外国企业进行技术转让，对于贸易战中共不愿打不怕打，必要时不得不打。针对这份白皮书，各方解读不同，有人说中方的贸易战立场变强硬，有人却说北京在求和。香港苹果日报9月28日刊登评论文章，称真实的情况是北京现在是求和不成战胜更难。评论认为，这份白皮书看起来既一团和气，有点服软的意味，呼吁以谈代战，另一方面又表现出不惜一战的决心。说到底，中共放低身段示弱是给美国看的，挥舞拳头叫嚣呐喊是用来欺骗中国人的，这就是白皮书充满矛盾的根源。事实上，自贸易战开打以来，北京的反应从开始的错愕难以置信之后误，以为美国只是想要拿取大额订单，做出机械式的应对策略，谈判让步送礼，直到现在才惊觉川普来真的正在全方位打压中共，北京因此陷入了慌乱，茫然不知所措。如今川普对中共的攻势异常凌厉，不仅从经济上打击中共，更扩展到军事、政治、人权等多个层面。9月20日，美国政府宣布制裁中共中央军委装备发展部级部长李尚福，原因是中共军方部门从俄罗斯购买武器，违反2017年颁布的全面制裁法案。这一举动对中共官员的震慑力极大。文章称，过去40年无论中美关系多差，美国也没有将责任具体指向某位中共官员，如今川普开了这个先河，未来任何中共官员都有机会进入黑名单，毕竟不少中共官员家属都在美国，这个打击就会非常实在和致命。而且一旦美方公开他们的资产，对必对中共官场造成极大冲击。此外，川普25日又在联合国大会上正式向社会主义宣战，抨击社会主义制度对权力的渴望导致扩张、侵略和压迫，世上所有的国家都应该抵制社会主义以及它带给每个人的苦难。26日川普又公开批评中共试图干扰美国中期选举，并表示已掌握大量证据。大陆经济学者贺江兵表示，这是非常严重的指控，俄罗斯涉嫌干预美国大选，已遭到美国的经济制裁举步维艰，而中共正在步俄罗斯后尘。有分析认为，面对川普这些攻势，北京当局可谓一筹莫展。习近平日前考察黑龙江时重提毛泽东时代的自力更生，这意味着官方已预计这场贸易战将对中共经济造成重创，而当局决定以牺牲全国百姓的生活为代价与美国对抗。